今天呢就再多兩名的確診病人是離世的。第一名呢就是47歲有長期病患的男病人，編號是8452。他就12月23日呢因為呼吸困難呢去廣華醫院急症室求診，就入住了隔離病房接受治療，其後就確診新型冠狀病毒病。病人經治療之後呢病毒抗體呈陽性，但是因為其後病人他的情況持續惡化啦，就延至到今朝早8:32離世。另外一位就是一名66歲的男病人，在基督教聯合醫院的，編號是7259，咁亦都係喺今日離世嘅。咁病人本身亦都有長期病患嘅。12月10日咧就由檢疫中心就轉送去基督教聯合醫院接受治療。咁情況持續惡化，咁延至到今日中午12:16離世。編號10118咧，想了解翻佢係幾時過身，同埋有冇長期病？唔該。佢就係應該係15日，就因為自己本身有啲病咧，就係過身。其實就係佢喺屋企過身咧，跟住佢屋企人咧就隔咗幾日咧就開始唔舒服，就確診。咁確診嘅時候，我哋知道佢有個屋企人係曾經過身。就當時他們就是沒有懷疑他是會是新冠肺炎的，那我們知道之後呢就請釜山殮房呢就拿回個樣本，然後前幾天就是確診了。